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分享青团的另外一种做法，就是先包再蒸。那么青菜蒸过以后呢，相对来说它就会泛黄，所以它看上去就没有和进去的那个这么漂亮，这么绿，而且它有局限性，就是说不能什么都可以做馅的，因为它要上锅蒸的嘛。所以水果啊，像花生啊这些受热以后，它的口感都会发生变化。但是呢，我们可以挑选性的做。我们今天做肉馅的。好，那我们先来开火炒肉馅，放少许油，下入肉丁翻炒。肉你可以切成肉丁，你也可以直接买那个绞猪肉来用。肉的边上我是切的胡萝卜丁，晚一点放。煸到肉都变白色了，火力够大了，我们下黄酒，盖上锅盖。几秒钟后，我们开启锅盖，把香菇末或者香菇小丁，还有黑木耳末一起倒入。加上半碗水，这个时候先上一勺甜面酱，先给它上上色。味道哈，那个肉馅的味道你可以自己调，你也可以把它调成甜口的，像叉烧包那种。所以我们先要把它盖上锅盖。如果喜欢吃肉酥一点的话，我建议肉酥一点比较好吃，可以盖久一点锅盖，差不多20分钟、半个小时都没问题。水开以后，马上变成文火，让它焖着。那半个小时到了以后呢，我们先尝一下肉的口感，它是不是到了你喜欢的程度？是的话，我们就先下胡萝卜。那到了你喜欢的程度，我们下胡萝卜，然后开始调味，下一些胡椒粉先。如果喜欢无香粉，也可以放一点。你可以随着性放，但是现在提倡饮食健康，也不能太任性了，尽量以清淡为主。然后是放一点糖，尝一下味道，需不需要再放点盐？如果需要的话，自己调整。然后火开大，让它水分全部收干，收干以后关火，等它凉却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工了。接下来就是面粉部分。那面粉呢，我们今天准备了1杯半的面粉，其中有1杯是糯米粉，半杯是粘米粉。那我们先把它和在一起。接下来我们要先把菠菜叶打成泥，因为我们要它的汁水和面。那先在搅拌容器里放入200cc 的开水，然后把菠菜切碎的菠菜放进去。今天这个菠菜叶差不多有50到60克这样子，然后搅拌，让它完全搅成泥状，不停的搅，不停的检查，看不到颗粒了，就可以倒入面粉里面。这个时候，这个温度应该是温温的，像温水一样。那温水是最容易包，而且它不粘手。然后这个时候，我们再下一勺猪油。那如果你不喜欢或者没有，你都可以不加，也可以用其他油代替。这样哈，翻来覆去的揉，揉匀后，我们就可以做定包了。那包前呢，我们先把准备工作做好。铺上一层粽叶，那如果没有粽叶的话，我们只能放 wax paper。好了，这样我们就等一会儿做一个，放一个进去。先搓一团面团在手上，把它搓成长形，然后按照自己需要的大小搓圆，在中间挖一个洞，然后大拇指伸进去，这样转转转，然后放入馅。刚开始包的时候不要太黑心了，
馅放少一点，还有那个面皮相对的也做厚一点。然后手这样，你可以把手放在这边安着。像抱汤圆一样的手势，搓圆了，这样就可以上锅了。这种包法的呢，我们还可以包很多很多，还可以包豆沙馅的。只要蒸了它不变味，你都可以用这种包法，搓光滑了。我们还可以包最时尚的肉松咸蛋黄，蛋黄压在上面。搓到光滑，水开以后我们就上锅蒸了，8分钟以后它就变这个样子了，整个就好了。然后我们上油，待它再冷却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一个一个用保鲜膜一个一个包起来，这样就不容易变干。等手可以触摸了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包起来了。那两种青团包法都示范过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学会。好嘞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